明天我也休息。你有时间，我没时间。还是心不诚。怎么样，冰云还行吗？哦，对了，川东大学有个叫夏卓的，这家伙聪明，超级大脑，世界冠军，听说也报名了。怎么样，能把他给划拉过来吗？喝酒吧。啊？怎么了？没怎么，报名了，确实报名了。然后呢？哎，我看你这磨磨唧唧的，有事儿啊？怎么了？他被刷下去了？队长，既然你这么问，那我呢也反问你一句，这个夏卓跟您是什么关系？他是我媳妇儿的。懂了，全懂了，收到了。你知道什么了？你就懂了？啊，他是我媳妇儿的。行了，您不用说了，我都懂，我都明白。我不该听的我不听，我不该问的我坚决不问，好不好？我就喝我的酒。哎，吕正，你有的时候特别欠揍，你知道吗？真的，他是我媳妇儿的学生。学生啊？啊，对呀，嫂子是大学的老师是吧？怎么样，见着了吗？准确的说呀，是刚散。刚散啊？找你去了，他怎么样？这个夏卓吧，不咋地，真不咋地。爸爸，你以后常来接我好吗？好，爸爸知道了。爸爸，人家的爸爸都很快把小孩接走了，你还要被老师问个半天，还得跟妈妈打电话才行。那是因为老师见到爸爸的次数太少了。爸爸答应你，以后多来接你，好不好？大哥，不送快递了。哎呀，我正要去找你呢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我看了周老师的课表，他有课，平时都是校车来接。既然您回来了，肯定您亲自来接，因为一年您就接这几次。我看你适合干情报工作啊。首长，有时间聊聊吗？今天跟小朋友玩的开心吗？开心啊。吃个冰淇淋吧。哎，谢谢叔叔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爸爸给你抱。说说吧，怎么惹接兵的同志不高兴了？来，慢点吃啊，拿着。您说李正同志啊？没什么事啊，我跟他挺好的。那我走了。别啊，首长，这故事还没展开呢，宝宝冰淇淋都还没吃完呢。来，慢慢吃啊。首长，那天在烧烤摊，不是我鱼吧？你周末过来了？那个吕征是您的手下吗？不是手下，是下级，同志关系。脾气挺暴的啊。这个都被你瞧出来了啊！他是我带的兵，我把他招进部队的时候，我就像他现在这么大，他就像你现在这么大。那太好了呀。首长，其实我跟他的事情吧，纯属误会。那天我去厕所，打住！你们的故事我都听说了，而且还不止一遍。我就问你一个问题啊，像你这么优秀，未来不可限量，为什么想当兵啊？你是世界冠军，我不想听那些常规的回答啊。首长，那您得给我2年时间，让我在部队里好好想一想，我为什么要当兵。旅长想什么呢？到达西营区后，让政委来找我。向右看齐，向前看，报告，舍弃。讲一下，今天我们来到这个宿舍楼，是咱们270旅新接收的现代化宿舍楼。按照咱们以往的惯例，新兵要下连队集训3个月，才能成为一名合格的火箭兵，成为一名有站位的火箭兵。但是咱们演习给耽误了，所以有所调整。
咱们所有的新兵要在这儿进行全科目的学习，要对导弹全方面的认知与熟悉，然后再根据专业对口下到各连队。这也是咱们旅响应上级的号召，积极采取的措施。一会儿呢，大家先整理内务，分发手机。晚饭后，我们会参观旅使馆，有什么不明白的可以来问我，明白吗？明白。提报。向右转。上楼。都快点啊！这个呢是咱们的值班室，这是2班。后面的跟紧点。啊，可算消停会儿了。怎么才吃饭？尝尝，我饺子尝一个，特别好吃。怎么样？不错。怎么了？找我有事儿？哎呀，快点坐。我正有件事想跟你商量一下。让你说。哎，你说咱们这一次啊，咱们不说别的营地，就说一营。咱们这次演习只在一营对吧？对吧？你说一营最重要的问题是什么？不用想，就如耿带头的那种问题。各顾一摊。说白了，没有形成秩序的工作闭环。也就是说呢，工作流程大家都很清楚，可是你一旦打掉了中间一环，就很难形成延续和衔接。哎呀，其实工作能力大家都有，有的时候呢，顾虑太多，怕担责任。太对了，啊，一个营好比一个工作环，一旦这个环被打破了，应当立即组成一个更小的环，环可以越收越小，但是总体当量应当保持不变呢。站位明晰，一定要做足做好。现在是什么啊？现在是一旦这个工作环被打破了，左边的球友会想，这右边的球友会来找我；那右边的球友会想呢，这左边的球友会来找我，大大的浪费时间了，是不是？阵地手册上呢有完整的经过精密计算和设计的流程和备用流程。可是，在执行起来呢，各种干扰因素太多，有时候啊，顾此失彼。老梁，你说你知道我这一路都在想什么吗？咱们这一个发射单元这个工作环，最小能射到多小？标配一个营，这是可以保障顺畅运转的最小单位。一个连行吗？一个连，一个连，合成连。合成连。站位太多，优化不够，程序冗杂，不利快反。这就是我总结的4大弊病。我希望能够组建一个特别的，能够完成最后一击的小快灵部队。就是说，在极端的环境下，有较少的人一专多能，完成更多的任务。说白了，就是假如战争打到只剩下最后几个人的时候，还能够有足够的能力还击。另外呢，在极端的条件下，这较少的人能不能胜任整个发射流程？你说，哎，首长说了啊，这国防呢和军队建设已经进入了一个新的时代，要解决军事政策制度深层次的矛盾和问题啊，对军事政策制度进行了系统的深入改革。咱们这一次呢，近乎实战的生死之战，发现了很多问题。咱们在山窝里啊待了太多年了，一直都是神神秘秘的，咱们没有机会亮剑，但是咱们有时间磨剑和练剑啊。首长怎么说的？这叫系统谋划、前瞻设计、创新发展和整体塑造。合成连呢，虽然只是陆军的提法，但是我觉得咱们可以借鉴。以后咱们一个合成连啊，能抵敌方一个旅才行。当然了，这叫不叫合成连呢？以后再说。可是最起码呢，咱们不能用老套路、老方法、老思想、老装备去备战一个新时期的终极之战吧？
如果是那样的话，何谈系统啊？何谈前瞻？更不用谈创新和塑造了。你说是不是？好想法，我支持。有具体的办法吗？有啊，咱们火箭军啊，说到底就是老兵的部队，但是需要新兵的升级和补充。现在进阶的速度太慢了，可是，一旦换了装，没准老兵又不如新兵了。我就想啊，咱们去找一个世外桃源，弄一个长老村怎么样？长老村。咱们旅有4大长老啊。斗木显多，红红的笑脸温暖我的心窝，点亮我生命的火。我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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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了。动静不吱一声，吓我一跳。大老远听你在这嚎。哒哒哒哒！哎，你兄弟媳妇让我拿来的啊！这怎么好意思呢？你到我家来，应该我请啊！你早说我备酒啊！哎呀，行了，别装了啊！我是炸的花生米，拿哪个喝？这个啊，都是现炸的。专门的，这酒不错啊，好酒。好。你多来点儿，如果多给他倒。多来点。拿呗。来，多久没一块喝了？训练辛苦啊！好，不辛苦。哎，喝着喝啊，注意点量，啊，别喝多了。哎，我说，咱酒也喝了，茶也沏了，咱今儿啥主题啊？今天的主题啊，旅长啊，干嘛呢？老家伙都喝茶呢，哎，好，喝茶。有图有真相。等会儿我把酒藏起来。3、2、1，茄子！旅长，这不是放假吗？我们哥几个一块儿喝点茶。哎，你没事也过来呀？找他干嘛呀？哎呀，不懂，老王这叫欲擒故纵，你真让他来，他能来啊？过来真来了。老王都不雅来了。没事儿，我呀给你弄了点清胃茶，说给你送过去呢。周一吧，今天你们几个吃好喝好啊，控制点量就成。不对，咱发喝茶叶的照片，什么叫吃好喝好？谁喝茶还吃花生米呀？谢了，把那杯子喝。来，周末愉快。我说了，这件事儿没在大会上说，是因为我和旅长还没想清楚该怎么办。我们呢想听听老兵的意见，他们在这20多年了，有经验。哎呀，我想了想啊，叫长老村太武侠了，但是意思呢，确实这么个意思。把所有愿意参加合成连选拔的人啊，都扔进去，让郎永成、陈浩峰他们这帮老兵啊当魔鬼教官，亲自去选，亲自去挑，他们最知道谁适合干什么。挑出来以后呢，这些人必须涵盖所有的专业，甚至都能够一专多能，然后把他们放进新组建的合成连，这名字就叫战刃连，对外代号合成连。让他们负责一个阵地。那起码是个试点啊，试一试行不行？我就想看一看啊，把这些挑出来的尖子压迫到极致的时候，能产生出多大的扭矩？要给他们腾出一个阵地来，可不是一件小事啊！这一营呢，刚刚进行过发射，位置啊其实已经相对的暴露，可是我还是觉得那儿合适。咱们现在啊，不能再浪费其他隐蔽阵地了，你说呢？好
好主意。只要上级批准，咱们就干。这啥呀？哦，你不是戒烟了吗？这是我给你买的清肺茶，听说效果不错，送你的。送我的？那是怎么好意思呢？这肯定不少钱的嘛，我得给钱，这不行。不要钱，送你的。那不拿群众一针一线。我是你领导，领导更不行了，我得给。老了，不能再推了，再推就假了。啊，这戒烟是好事儿，我支持你。但是我听军医说，也不能一下戒太猛。我以前就是戒猛了，好多生化指标现在都不正常了。啊，那好一点了，就姐。现在好多了。我向领导学习这个戒烟的毅力。李长，我现在发现戒烟其实就是戒掉一个习惯，就是一心理依赖。你看我发明这么一个，我真想抽的时候我就，嘬两口，有点感觉，真的有点效果。不过你要送我这个呢，那我就双管齐下了哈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个东西呢，也不是白拿的啊。接下来王牌号手的选拔营，就靠你带头了。你可是镇里之宝啊，有威信又不重。反正就是我们那几个老兵呗。行，我回去跟他们打个招呼，让他们也有个思想准备。团长，老爷见不着你呢。我最近有点忙。哟，这都1杠3了。我这1杠几，都不行，跟你比真不行，就会拍马屁。你干嘛去？啊，旅长叫我过去的。咱去吧。行，那回头再聊呗。回头聊。好嘞，班长。哎，好好干啊。知道了。这当连长了，我带的兵都可以。报告。进来。是。连长，我是不是犯什么错误了？没有，正常的人事调动啊，我也一样。今年我要参加体干考试，这是我人生当中最重要也是最后一次考试了。要是这次错过了，我就提不了干了。这事你知道啊？我知道，我这不也一样吗？啊，来，你看，副营职少校、连长。那咱俩不一样啊，你这都是少校了。我这还是上士呢，有啥不一样的？你看啊，你呢现在手里面攥着一个2等功，
全旅上下有一个体感指标，那不就是你的吗？那万一要不是呢？再说了，这好好，什么时候冒出一个合成连呀？还叫战刃连？连长，我是你一手带起来的兵，这要说挨揍，我挨的最多了。不是你这时候说这个干什么呀？啊，旅里的决定，你服从命令，听从指挥，完了吗？我不。你再说一遍。再说一遍也不。你揍我吧。你跟我在这较上劲了是吧？我再给你讲一遍啊，往小了说，这是看得起咱2连的兵，给咱们2连的兵一个机会；往大了说，咱们旅里，啊，成立这个培训计划，咱们这是为了贡献一份力量。怎么跟你说半天你听不明白呀？我听明白了呀，我就是想好好复习，好好考试，以后你让我什么时候带兵都可以，但是今年不行。跟谁俩不行呢？在这儿，那我退伍。你再给我说一遍。让我去合成连，反正也上不了军校，那还不如早点回家。给我站住！你给我站着！我数1、2、3了啊！杨文杰，你以为你哪儿都给我哪来的？全营都士兵长给你的，你给我回来！杨文杰，你给我站着！我还管不了你了啊！跟谁俩在这儿？哎呀，生这么大气呢？我呀，也不是生他的气，我也不知道我该生谁的气。哼，本来哈，旅里面搞试点，我支持。但你之前做的那些承诺，你不能不算数吧？对吧？你脑门子啊，主官，那想一个主意，我们连里面主官该怎么办？小点声！我有什么小声呢？我到哪去我都敢说这话。你呀，你就是生旅长和政委气了。杨万金啊，我带这么多年的兵，你没看着对我那脾气，那家横的。我这要不是刚换了这2毛衣，我一个杵炮加一个电炮，一个飞脚，我就让他就晕呢。说完了吗？嗓子不累吗？杨万金也不容易。旅长没告诉你吧？还是咱俩搭班。司务长刚给我的，还没来得及换。哟，哎，你不是到旅里面当干事去了吗？对呀，我可想去了，可就你这脾气，除了我让着你，还有谁呀？哼！再说了，搭档干着舒服。你也知道我这性格呀，去机关不习惯。我知道哈，要是咱俩搭班的话，我应该跟旅长打一报告。我这连长我肯定不干了呀！哎呀，那你现在去也来得及，你走。我说实话呀，这旅长和政委那都不是糊涂人，咱火箭军的干部那都是万里挑一出来的。从行政编制上来说，合成连就是营级单位，只是主官不叫营长，叫导员罢了。可是你我，咱是在乎头衔的人吗？是，啊，你要是想当官你家老爷子，打住啊！不说，还是那句话，自己干自己的。也是，这万一要是合成连干出点名堂，成个全军典型，咱俩还算是第一任主官了呢。哎，这么想就对了。革命尚未成功，同志仍需努力，加油吧！啊，行，下午我去挑兵去。嘿。飞行轨迹绝大部分为自由抛物体轨迹的导弹，它由火箭发动机推送到一定的高度和一定的速度及弹道倾角后，发动机关闭，弹头沿着预定的弹道飞向目标。为了提高命中精度，有的弹道导弹在弹头载入大气层最后的飞行段也会实施制导。咱们看下一章。报告将领同志，讲，我想知道一下。这个导弹进入大气层产生的摩擦生热是怎么解决的？这个在第5章里我们会讲到。哦，那我还想知道一下这个制导的过程。
这个会在你们新兵第2年的时候实操和观摩。可是我，报告教员，那个他叫夏卓啊，在大学的时候他就这样，您别见外啊。他意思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么概括着讲啊，太忽略了，哎，太草率，就是一点一点这样讲的明明白白嘛。坐下。目前这个阶段，新兵主要是理论学习。我们首先要了解我们军种现有的所有大型装备，有一个大概的了解，整体的认识。当你们的理论知识已经可以支撑你们进一步学习的时候，自然会安排更为细致的课程。当然了，这个就不是我讲了。教员同志，我觉得您说的特别对，我肯定服从作训规程，但是我就是希望您能讲得越详细越好，不然我总觉得太笼统了。坐下。吕连长，有事？没事，董教员，您继续上课就行啊，没事。你们连的夏卓很好，一上午就是一个10万个为什么了。要我看，可以给他单独辅导吗？没那个必要。行了，上课吧啊。好，我们接着上课。包哪儿了？你包扎错了，在这儿，伤的是胳膊。怎么了？快！这太隐蔽了。你别慌啊！你慌什么？慢点。好不，快点，稳当着。行了，快点，时间快到了。我的拳击，来，去吧，啊，快，再拍一遍。快，连包，1分35秒12。王家军，到，准备，是，出发。替换伤员，是。记得吗？走。伤员归队。喂。没事吧？没事。咱们班的最好成绩又被刷新了，夏卓，1分27秒45。
作为一名合格的号手，不仅要把1枚导弹发射出去，更要在完成任务中担任外围警戒、战术突进。夏日同志，要是你能好好领会一下咱们的作战规程，避免再次出现10万个为什么的情况，那就更好了。夏卓，是，一会儿去医务室看一下。是。报告班长，我请求陪同。同意。是。一字帽，走，准备，是。啊。出发。你还别说啊，这个欧阳俊呀，成绩还不错。哎，他其实平时挺用功的，我觉得比你们俩用功。哎呀，我主要是担心你，你知道吗？你今儿这么一摔呀，我差点以为你就摔到他后面了。我要真摔到他后面去，我也就认了。夏卓，不是他是夏卓，哪里擦伤？哎，这儿呢，这儿，你看，哎呀，今天简单处置一下伤口，然后打一个破伤风，3天以后来换药就行了。没这必要吧？哎，听人家的，你是大夫还是人家是大夫？我们3天以后再来啊。你是哪儿受伤了，还是也处置伤口？我没受伤，我也不处置伤口，我主要是陪同夏卓同志来的。那我请你先出去吧。出去吧，这主要是患者和医生之间的对话。哎呦，哎，他疼，他都流血了。你别让我随便出去，我是班长嘱咐我来陪同的。那我给你们班长打电话。那我出去吧，你慢点啊。你出去了，出去吧。报告营长，您找我？营什么长？听说你嘚瑟到医务室去了啊？没事，后天换了药就好了。你小子可以啊，当兵不到100天就拿了个3等功，速度赶上坐火箭了。营长，您就别羡慕我了。不是，您就别挖苦我了。我知道，易子梦的事情您还在生我气呢。生你们什么气？跟你们这些新兵，我要天天生气，我还活不活了？翻篇了。然后你过来啊，跟你说一说王牌号手选拔赛的事。我参加，我肯定参加。营长，这个前多少名会被选上？问这干嘛呀？这也不是我能决定的呀。是这样，我想把这次第1名让给欧阳俊。我肯定不能被淘汰，而且我保证，我一定能被选上。夏卓，是谁给你的这个盲目的自信呢？啊，我承认啊，你小子够聪明，我也不怕瞒着你，我是挺看重你的。可是往往聪明的人呐，都很自负，这自负有的时候不一定是好事。咋的？你那意思，欧阳俊参加了就肯定排在你后面呗？不，营长，欧阳俊很优秀，这一点我一点都不否认。你这话里话外不还是那个意思吗？啊，他优秀，他没你优秀。你要是参加了，欧阳俊肯定排你后面，到时候什么奖项名次都没有，而你立了3等功，是吧？这样吧，我跟你说个实话，我觉得现在这个时候，欧阳俊比我更需要这个立功受奖的机会。夏卓，你现在的这种做法，就是在侮辱对手。我没有侮辱他呀，
我就是觉得这个机会真的他很需要。王牌号手选拔赛不是儿戏，不是闹着玩儿，它不仅仅是智力的一次比拼，甚至更要求有强大的体力、耐力和意志力。你要是男人，你就赢得光明磊落，输得心服口服，战胜对手，尊重对手，而不是用这种方式羞辱对手。我没有想要羞辱他的意思，我就是觉得我应该把这次机会让给他。你怎么觉得不重要？重要的是你这种做法会让别人怎么觉得。别人怎么想我不管，我只觉得我自己要做的事情，我就一定要把它做到。哎，你个小兔子，你个小同志怎么能这么轴呢？啊！你说半天你怎么不明白呢？好心好意，我过来劝你两句，你就给我气的。就提醒你一句话，王牌号手选拔赛不是那么好玩的。干嘛去？有那么复杂吗？哨兵安安俊前来接岗。少尉正常。站住！我听说，你为了让我出头，跟营长说了我的事儿。你误会了吧？我真没误会。我就是想告诉你，你夏卓立了3等功，那是你自己的能耐，我欧阳军一点都不掩护。但是你大张旗鼓地告诉别人，这件事是为了给我放水，对吧？放水？谁跟你说的？你甭管我听谁说的，反正是传到我耳朵里。我没说过。你没说过和没做过的事还有很多呢。可是呢？欧阳，要是没别的事情，我就先回去了。站住！站住！你必须认真参加比赛。欧阳俊，好说好商量，我做什么都行，但你非要跟我拧着来，我谁的面子也不给。孬种！你说什么？你还想听第2遍吗？欧阳俊，我知道你心里不舒服，因为我处处压着你。我最讨厌的就是你说这句话。你哪来的优越感？哪来的自信？行，这样，我听说健身房有一个拳击台，咱们用正人君子的方式来解决战斗，否则这2年消停不了。你觉得我会怕你吗？好，下午1点，健身房见。谁要是不去，谁才是孬种。请进。是你啊？你怎么又来了？去您家。什么店啊？我也不知道，这不是来咱们卫生队查一查吗？看看是什么病。哦，那我还是叫队长吧。哎，不用啊，你就可以。我只是一个卫生员，我又不是医生，我没有处方权，我开不了药。卫生员就够了，啊。
不要什么事情都叫医生嘛。行，那你哪儿不舒服？哎呀，也说不上来，就是浑身不得劲儿那种。要发烧不发烧，感觉吧，憋了个大病。啊，大病啊！啊，哎呀，那我还是叫队长吧。哎，别！队长。你好，你好。Nice to meet you 啊，我叫林安邦啊。我看。就是他，林安邦，新兵。哟，林安邦是吧？啊，哪儿人啊？报告队长，四川人。四川人怎么一股东北味儿？啊，咱部队不都来自五湖四海吗？我这左一代右一代给带偏了。四川人就是实在啊，比那些油嘴滑舌、整天找我们卫生队小姑娘的那些人强多了。哎，你看看人家，一听说征集肌肉和静脉注射考试志愿者，立刻就来了。一提到未来啊，我想过无数可能，会跨山也追风，冲撞一段段旅程，顽劣小孩长成可靠的大人，我没想过有一天戎装一身。我仰望的蓝天归属于我的灵魂，我双手的长剑筑起坚固的家盾，午夜时分总要有人守着灯，叹气牺牲是荣耀回归了星辰。